喝不完的啤酒不要丢，还有大妙用。一，啤酒加温水，将衣服放入浸泡，衣服柔顺永不褪色。二，啤酒加食盐，用喷壶喷在玻璃上，轻轻一擦，立马干干净净，一望千里。三，洗洁精加啤酒，搅拌均匀，把茶锈的杯子放到水里浸泡5分钟，而后清洗一下，杯子就和新买的一样干净。四，小苏打加啤酒，混合均匀后倒入地漏，不仅去除异味，还可以防止招惹蚊虫。五，一瓶啤酒一次喝不完，今天教你如何保存。把半瓶的啤酒灌满，用一张纸巾盖住瓶口，向下一撸，瓶口就被纸巾封印住了，倒过来也不会漏。六，碗中加烟丝、茶叶，倒入半罐啤酒，浸泡5分钟，然后用钢丝球过滤，灌入喷壶，喷在花草绿植上，发黄枯萎的叶子2天就能恢复茂盛。关注我，学习更多小妙招。